那些宠物狗可以惨到何种地步？五分钟时间，两只自己家养的德国牧羊犬被他狗主人无情地送上了狗肉车。视频上的这些狗再过一个小时通通都会进入饭店，成为别人的下酒之菜。为何会有这么多的宠物狗通通上了狗肉车呢？狗肉商贩的老板说了，这两年卖家里宠物狗的人特别多，曾经几千几万一只的宠物狗通通都是8块钱10块钱一斤卖给了狗肉商贩。原因就是这两年生意有点难做，很多狗主人的收入减少了，于是狠心的将自己养的宠物狗卖给了狗肉商贩，这样可以节约一部分开支。因为一只大型犬一个月吃狗粮也是要花很多钱的。狗主人将德牧送上狗肉车之时，狗肉商贩害怕其他的狗跑出狗笼子，直接用木棍打得里面的狗汪汪大叫啊。路边围观的群众说，你不能轻点吗？他说，有什么好轻的，这几十只狗待会就要送进饭店，成为别人的下酒之菜了。对于曾经的名犬被10块8块一斤卖给了狗肉商贩，您如何看待？